来，兄弟们，拿不住，上大货了，我两个手都可以，两个手都稳不住啊！我去，我靠，这条，哦，我操，我操，送进去的不知道稳不稳呢？应该稳了，应该稳了。这条大呀，大呀，真的大。我来抓啊！哇，要出来了！哇，他是送狗送进去的啊！哇，吃口很轻是吧？哇，很大呀！我就说2斤多。2斤多！哇，对着这个鲨鱼的头点两下3斤！我操，3斤！我靠！3斤！我靠！130斤！我靠，3斤！我靠，3斤了！我操！哦。